观众朋友们，你好，欢迎来到《论证天下之斗而不破》，我是吴林祥。今天我们要和您谈的主题是珠海航展，就是刚刚在中国大陆为期7天刚刚结束的珠海航展。既然是航展嘛，我们看了很多的飞机，很多的战斗机，那就是战具。但是我们要从战具的这个层次呢，往上谈到战斗、战术，乃至于大国之间竞争啊，这个所谓的战略的部分。那谁能跟我们谈这么专业而且也非常有趣的题目呢？让我们欢迎今天到场和我们对谈的来宾，就是军事专家邱世清邱老师，你好。吴老师好，还有各位观众朋友，大家好。是邱老师非常的温文儒雅，但是他真的是不折不扣的军事专家，而且有很多自己的粉丝。对，你这次去了珠海航展。其实因为时间的关系，因为我个人时间的关系，所以我去了3天。哦，3天。对，但也比我们绝大多数的观众朋友们有第一手的讯息嘛。而且你自己非常专业，外行我们看看热闹，你内行看了很多门道，大家分享给我们的观众，好不好？那第一题呢，因为我们已经做好了一张图表，我们刚刚开场白的时候也讲到。航展当然就是看飞机嘛，对，所以我们第一张图表呢有3种飞机或者3个这个歼20啊、歼35A 跟苏57，对，你是不是先帮我们来比较一下这3款战机呢？这3款都是我们所谓的五代机嘛，当然是他们彼此之间的设计目标跟性能其实之间有很大的差异，比如说。我们先看到苏57，我们这次在航展里面看到它展现了非常多特技飞行的动作跟超机动的动作。是。那如果我们单就目前5代机的近战缠斗性能的话，大概就我们的评估它大概就是第1名。近战缠斗。对，近战缠斗就超机动的特性。哦。对，它大约是目前也不是只有。这是参加航展，甚至没有参加航展。目前世界上主要国家使用的5代机，大概我们排名起来，苏57的超机动性能大概是最好的。好，我们会列出这3款，因为这3款都在珠海航展真正现身，所以我们只列出这3种。但你是跟全世界所谓的5代机来做比较，就是我们如果以全世界的尺度来衡量的话，它应该是目前5代机里面超机动性能最好，也就是我们讲近距离缠斗性能是最好的。那我们也在整个航展的过程里面看到俄罗斯的首席飞行员卜格丹展示了非常多苏57的独有的特技飞行动作。是，那也不能说独有，就是我们通常定义里面超机动的动作里面，很多不同的5代机都可以做，比如说落叶飘这种动作，但是苏57有一些它独特的。超机动展示的飞行动作，因为它有全向式的矢量喷射发动机，那这个是目前在整个5代机里面9趟唯一具备这个发动机。这些发动机它的全向量控制的能力非常的高，就发现它飞控的系统做得很好。那另外一个就是因为苏57这种飞机，它大家。一开始都低估它了哦，对，因为它的制作的工艺，它飞机机体表面的铆钉，再来就是因为俄罗斯之前过去这10几年在国防预算上面投入的斤斤计较，导致其实苏57的研发经费一直都是长期处于不足的状态。而且我还听说苏57到目前为止。衣架都没有外销出去，因为我们知道所谓的航展基本上还是一个要做生意嘛，想办法把自己的飞机啊要卖出去。那苏57从问世到现在，衣架都没有卖出去啊。应该说就是我们看，其实苏57对俄罗斯对苏57要卖给谁，或苏57谁是他潜在买家，每个国家其实因为自己国家安全的政策，其实都是有设限的。那苏57最早是从 T50的。研发计划开始就它的原型机叫 T50， 那 T50其实是俄罗斯跟印度一起共同开发但是因为在这个开发过程里面，其实苏57我们讲嘛，就俄罗斯在过去很长一段时间对苏57的研发经费一直都控制得很小心，所以苏57自己研发人员称苏57的研发计划叫做饥饿计划。饥饿计划，对，就长期处于研发经费不足的状态。所以其实苏57可以成功，我们现在可以看得到，其实有一部分要取决于印度，因为前面印度花很多的钱帮助那时候 T50的研发小组，就是俄罗斯跟
印度之间合作，哦但后来印度受不了，是印度主动撤离了这个 T50的研发计划，退出这个计划，然后就是它的收获就是截止到那个时候，苏57T50的一些技术的文件跟得到的一些成就，就是让印度可以带走。接下来的一段时间，其实 T50的研发的这个设计这个设计团队其实过得很辛苦，包含它一开始的时候 T50的雏形使用的发动机还不是 T50的发动机，还是跟苏35的因为它产线在隔壁，就是从苏35那边借了2具发动机来暂时当做 T50的发动机，一直到这次航展前，我们大概知道，大概2年前，苏57的专属发动机才，因为它的发动机研发进度落后，所以在那之前，其实大家都非常一致的低估了苏57的空中机动性能，一直到等到它自己专属的，目前我们看到这部发动机。看起来邱老师对苏57啊这个情有独钟，特别喜欢它，深得你心。因为我请你比较3款啊，就你到现在为止都是这样苏57，这个歼20跟歼35我也稍微谈一下吧。对，因为其实这个应该有偏好，就是苏57其实在 T50那个阶段，其实我就一直长期追踪。那如果我们很像对比，这是同时参展的歼20跟歼35A，那我们必须要先说，就是歼35A。我们目前手头上面的数据跟资料非常非常的少，中共还处于保密的阶段，对，所以我们其实很难评估歼35A 的目前能够达到的。那我们就比较一个项目吧，因为所谓的第5代战机最重要一个指标就是匿踪，对，有人叫隐身，当然匿踪可能比较专业一点。那我们在图表中间提到说，它跟美国的 F-35跟 F-22这个匿踪的程度是同一个等级。我们可以从这次展示出来的外形，因为我们匿踪，我们大概看外形的设计，看外形，看气动布局等等，对，大概可以知道。那我们毫无疑问的就是，我们看到歼35A 它的匿踪性能不低于 F-35，对，那其他的综合性能，因为我们能得到的数据太少了。那我们再来看一下歼20好不好？因为我们时间有限，那个歼20呢，我们的图表上就没有特别提到它的匿踪性，但提到它的这个巡航跟机动等等，这个部分你就稍微谈一下。歼20其实跟苏57其实是一个有趣的对比。如果我们有更长的时间，其实我们可以更仔细的去讨论这一块，但我尽量快速的总结一下。是歼20跟苏57的任务是不一样的，歼20是为了夺取制空权。设计的目的不一样。但设计的目的不一样，歼20就是为了夺取制空权，为了控制制空权，而苏57其实更像是一个专门猎杀敌方的匿踪战机，他们设计的理念不一样。当然苏57自己也是匿踪，但他有专门设计来猎杀别人的匿踪、敌人的匿踪战机。对，为什么能做到这一点？因为苏57本身的，因为俄罗斯的工业能力、制造能力跟国防预算，所以苏57它没有办法达到像甚至歼35或者是歼20这样的匿踪性能。它有匿踪性能，但是它没有办法达到西方甚至中国大陆的匿踪战机这样的水平，所以它把这一块变成是它不是主要竞争的部分，这是一个取舍嘛？对，这是一个取舍，所以牺牲了这个功能来满足其他的怎么样？你刚刚讲说更机动的，对，更高的机动性能，因为它想要转变成是匿踪飞机的杀手。可这里我就有一个问题啊，因为现在不是非常讲究所谓的视距外、超视距的战斗吗？对不对？这个 BVR，对 Beyond the Visual Range 嘛，就是在我还没有看到对方，没有雷达，老远就知道对方时，我就开始可以战斗了。对，难道还有近身这个 dogfight 的机会还很多吗？因为我们要知道，整个现代的空战其实是一个连续的过程。但是我们很多人在评估飞机战机的时候，很喜欢把飞机分类，比如这是一个超视距空战，或者是近战缠斗。但是整个其实空战的过程里面，有可能会包含了从超视距到近战缠斗完整的过程，那中间的转换，那为什么会有这样的转换？我们只要想象一下，现在有2架飞机，比如说 F-22跟苏57好了，那他们2个彼此之间，因为 F-22匿踪性能比较好，苏57匿踪性能比较不好，所以会接近到比较近的距离之前 ，F-22可以先发射
远程空空导弹，是这时候苏57也许还没有看到 F-22，是，那这个过程就是因为远程嘛，所以苏57还没有看到，而 F-22因为机载雷达，所以它可以更早发现苏57，所以它优先发射一枚飞弹。是，对，但这枚飞弹有没有如果100%能够击落苏57？所以有一种可能苏57没有被击落，对但 F-22呢已经距离跟它非常近了。对，因为你发射完飞弹以后，你会脱离，或你会选择脱离或不脱离。但无论如何，你们双方会继续接近。当你继续接近的时候，你会接近到苏57的雷达可以发现到你。OK，这个时候苏57就F-22跟苏57的优势就相同，而且你们距离已经很接近，这时候近战缠斗就会发生，就仍然会发生近战缠斗。所以换句话说，我们刚刚比较这两款啊，两款是来自于中共的空军歼20跟歼35，一款来自于俄罗斯的苏57。对，大家都有不同的设计，对，做不同的取舍来应对不同的战场环境。对，好，在我们结束第一节之前，我们简单问一个最后一个问题啊，就这么多款这个大国的重机亮相啊，你的总结的看法，简单的回答，中国的空军，因为你长期观察，问你这个问题，你大概能回答，是不是进步非常惊人呢？是。就简单一个是，对，因为我们看我们应该要如何形容解放军空军在近10年取得的成就？其实应该是说厚积而薄发。厚积而薄发，在过去可能20年、30年，解放军空军或者是解放军的科研军工产业，其实他们一直不断的持续在寻求突破，但是这个寻求突破的过程不为外界所见。哦。对，所以我们很难知道他们究竟花费了多少的保密做得不错，对，花费了多少的心力。好，但是外界有一种批评说中国只会山寨，什么都偷抄别人的，是因为美国进了一步，他就跟着 follow 这样子跟上来一步。这个问题我们先进一段广告，等一下再回来请教你。OK。欢迎回到《论证天下之斗而不破》节目现场。我们今天对谈来宾是邱志清邱老师。刚刚我们在上一节结束的时候问到一个问题啊，就说外面有一种看法，说中共的解放军的空军，甚至于连俄罗斯的很多的军事武器都有山寨的嫌疑，去 follow 去追寻美国已经在创新上面突破的一些武器呢？你的看法？其实这在科学上，我们通常把它称为一个最佳化的过程。比如说你同样的武器装备，你设定相同的技术指标，那在不同的国家或不同的设计团队，他在追求最佳化的过程里面，他会慢慢趋同，这是一个。那当然趋同不会达到完全100%，如果你100%一样。那叫复制，那你可以说山寨或抄袭，但你只是概念上或者是你的设计指标，因为设计指标的关系，就促成某些外观上面、外形上面比较接近，类似接近，那个是无可避免，而且是必然会往这个方向走。那在驱动的过程当中，我再追问一下啊，驱动的过程当中总是比美国慢一步，不能说它只抄袭美国，仍然不能这样说。因为你是后发的，你会有后发优势，就你像当人类创造出轮子以后，你接下来继续，当你想要在地面上移动，其实你没办法再找到比轮子更好的方式，你不需要再重新发明一个轮子，或者创造另外一条技术路径。对，因为美国他们的战机设计出来以后，它已经在风洞得到最佳化的结果。其实即便你在自己用自己的方式，那你在自己的风洞你再做一次，你还是会得到这样的结果。好，我们得到了基本的答案了。我们进入我们的第二节。第二节我们主要在珠海航展中看到了中国跟俄国好像有这个协作合作这种可能性啊。那而且我们的图表里面看到，俄罗斯的前国防部长绍伊古啊，这好像带了大队人马去现场参观。那有传闻说他在中共解放军的歼35前面驻足良久。那你在现场，你的感觉怎么样？这个照片里面看起来好多人哦。绍伊古到底带了多少人去啊？我们大约估一下，因为精准的人数也不会给我们，但我们大概估一下，大概800人以上。这么多人啊，非常大。绍伊古带了800人到看珠海航展啊，可能因为。而且他们是替自己国家参展的飞机去助威助阵，没有，还是去参观中国的飞机啊？整个团对的目的是什么？是有可能采购，有可能其他，但是这个外面媒体你一定看不到画面，因为为了安全性跟保密性，所以绍伊古所参观的展馆都是
都是封起来的。所以我们现在看到这张照片是从他参观时候流露出来的，这是官方拍的哦，这是官方，所以他所带的那800人其实没有出现在这照片里面，因为他整个团因为我们在珠海住嘛。珠海很难订饭店，因为来的人非常非常多，而且也不是只有俄罗斯，还有西方各个不同。而且你刚刚提到说来采购，我觉得这个非常合理啊，因为我们看珠海航展，外行人都是看热闹，对，其实它仍然是跟这个阿布达比啊、巴黎啊、世界各国航展一样，它还是一个做生意的场地。对，其实因为大家都被那个飞机的战技术表演给吸引，但其实它本质上它还是一个展售会，所以你办一个航展，你最主要还是要为了卖东西出去嘛，卖飞机嘛，所以你飞机表演再好，但是你订单都卖不出去，那也是很亏的。那你知不知道这次珠海航展，俄罗斯我们可能不晓得，但因为我知道您观察非常久，中共的这个空军、解放军空军的这么多型的飞机，是不是得到一些订单？实际的订单我们不知道，但根据央视的给我们的资料，就是在整个珠海航展这7天航展7天最后结束的时候，所有的订单总额、签约订单总和，包含意向书，加起来是400亿美金，蛮多的，这很可怕，400亿美金。但邱老师，我不是要故意挑战你的这个数据啊。虽然你说央视，但因为我过去也常参加大陆的很多的商业的媒合活动啊等等，有的时候这些订单是创造出来只是一个意向，对，为了让这个整个展览看起来很有成果，所以这400亿的美元的这个订单会有点虚啊。这个都是因为每个航展的订单最终就是目前的意向到最终下订单的，因为我们不会知道，那这个只是一个厂商回报给承办单位，那他们做出来统计的数字是未来真正采购合约在进行的时候，签约金额实际上是如何还是会变动，它有可能会更少，但也有可能更多。能不能跟刚刚我们提到什么阿布达比啊、巴黎啊、杜拜这些航展来横向的比较？这些航展结束的时候，是不是也有一些意向的这个签约金额？但是目前应该没有超过这次航展这个规模这么大，这最多的一次了。目前跟其他几个航展比起来，哇哦！因为其他航展，比如说巴黎航展或者是杜拜的航展，或其他新加坡或其他国家的航展，其实最主要他们成交的都不在军机上面，而是在比如说空中巴士或波音，所以那个数字的上下其实是在这个地方，也就是当年的波音，如果波音或空中巴士如果生意好，那一年的成交金额会高。如果是波音跟空中巴士民用商用航空这块领域萎缩，那一年的航展就会没有。但是我们看这次的航展，几乎是没有大飞机，没有这种商用客机参展，没有民用的，都是以军用飞机为主。C919就是民用客机，当然也是有，但是目前还不是一个主要销售的主力，所以我们就大概可以得到说，这次航展主要签约的品项或品类，其实大部分都会落在军用或者是非直接军用，但是辅助军用的这一块，那这个400亿金额是非常高。你去掉商用的航空、民用航空这一块，就单仅就防务这一块的金额，如果400亿通常对我们代表什么样的意思？这个订单本身跟订单衍生出来的生命周期，后续生命周期的效益，大概是签约金额的10倍以上，10倍这么多。也就是如果签约金额这次是400亿，但单从这次的航展所衍生出来的效益，大概就是整个总值可能到4000亿美金这么多。还有备件啊、材料啊、后勤啊、支援啊等等，人员训练、后勤备件，甚至生产线的移转，然后原物料后续的供应、零配件供应这些零星全部整个加总起来，它能够带动的经济效益可能是签约金额，因为我们知道买一架裸机是最便宜的，是。那后面比如像我们买印表机，后面那个碳粉跟纸张的消耗才是大的。这个比喻非常好，像我们观众朋友们都可以了解哈。对。那所以从在商言商，从这个角度来讲，珠海航展算是蛮成功的。好，那你刚刚提到绍伊古带了这么大队的人马，让我想到另外一个，你在刚刚第一节有稍微提到那个俄罗斯的那个明星飞行员谢尔盖，谢尔盖博格丹，对不对？那我相信啊，虽然我们没有准备他的图表，但是我相信很多真正的军迷都注意到了，他被中国大陆军迷称为
这个活动打卡点对，他只要走到哪里，身边就围了很多人想跟他拍照、打卡等等。那你是不是稍微描述一下你所看到的？听起来蛮有趣的。对，因为其实大家看到，这是苏57的特技表演，因为我们前面讲了，我长期在追踪，对，落叶飘啊什么的，因为我长期在追踪 T50到苏57这款飞机发展的过程。那就是可以在这次航展看到它真实的把很多特技性能展现出来，其实也为这款飞机高兴。那能够展现这么多超机动的性能，当然是由飞行员来，就是靠这个飞行员，学的给博格丹。对，就是靠博格丹。博格丹他是俄罗斯目前的首席试飞员，他不是一般飞行员，他是试飞员，而且他有国家英雄的称号。对，他比较不一样。那我们一般认为飞行员应该就是年纪轻，然后那个又长得帅气，然后你在讲阿汤哥是不是？对，类似像阿汤哥这样性能，但是真实的飞行员其实跟我们在电影上面看到是完全不同。所以他个子很高吗？他们个子没有很高，但是飞行员一旦坐上飞机，其实必须要承担非常大的，不管心理上、生理上的压力，所以心理素质跟身体素质都很重要。那我们知道博格丹已经62岁了，哇，他年纪很大，算年长。那他更夸张，是我们从很多影片上面，他坐上表演机，就是这架苏57的，就是没有穿抗拒衣，下来也没有穿抗拒衣，哇。那个 G 力的 G， 就是我们G力的衣服没有穿。对，我们一般飞行员都会穿抗拒衣，因为我们天赋异禀啊，身体这么强壮。对，所以我们就直接称它叫妖孽好了，因为一般人的身体素质其实很难达到这样的水平。到62岁 ，OK， 不穿任何抗拒衣，可以做超机动动作，但目前大概也只有他，也找不到第二个人了。哦，我想到这么一个小八卦的题目来问你，没想到这么有趣啊！但是我们这一段的主要的议题还是中俄的协作。那我们就把这个从战具、战斗、战术拉到国家的大战略。那中国跟俄国如果能够某种程度的结盟，甚至于现在川普当选了，川普看起来常常强调他跟普京的关系不错，是不是可能回复到当年季辛吉的建议？季辛吉当然过世了，他的意思就是说，美国其实应该拉拢俄罗斯来共同对抗中国大陆，对不对？所以这种合纵联盟，所以中俄联手的这种可能性，你从战略的角度，你的看法？其实我们从未来，就我们已经看到未来整个国际大国博弈的整个环境已经跟过去2年已经完全是不同的，因为我们现在大概我们可以看到，就是现在3个主要的玩家，美国、中国跟俄罗斯。是，那你说中国跟俄罗斯会不会结盟？中国跟俄罗斯是不会结盟的。他们会成为一个非常有默契的，成为两个非常有默契的战略合作伙伴，但是他们不会结盟，结伴而不结盟。对，因为结盟就代表了中国跟俄罗斯要联手起来对抗所有非中国跟俄罗斯的西方的阵营，这对2个国家是没有帮助的，没有益处。你会很快的去激化目前南方国家或者是非西方国家跟西方国家之间阵营之间的对抗，你会很快把它拉高，所以真正这个大国博弈可以运作，当然是中国跟俄罗斯会走得很近，但这个走得很近，你不能用结盟这个关系来形容，那当然对美国来说，它最好的战略利益的点就是它能够拉俄罗斯来打击中国，同样的，它也可以拉中国来打击俄罗斯。这三角运作一定都是这样，这就是兵法嘛，分化敌人嘛，分化敌人。对，但是我们可以看目前中国跟俄罗斯之间的关系，其实是什么样的情况把中俄逼到目前这个情况，还是主要还是美国跟北约的压力嘛？邱老师真的是战略专家，不是只是在战斗战术这个层次。那非常感谢您。那我们赶快先进一段广告，好，赶快回来到我们下一个阶段，我们要谈一下中共空军解放军的很多的电子装备。我们稍后再回来。欢迎回到《论证天下之斗而不破》节目现场，我们继续请教邱志清老师啊。我们第3节想讨论的就是这次你去
参观、实地参访的这个珠海航展，除了我们刚刚前面谈到的各种飞机之外，还有很多电子装备，还有无人机，等下我们都会谈很多。那我们想请教一下，你看到的中共解放军所展示出来的电子装备，是不是有很多的进步？那这些电子装备还有加上无人机啊，有一个很重要的检验标准，到底能不能卖出去？我们知道美军为什么能够把他们的武器卖出去，因为美国从这个二次世界大战以来，他没有停止过打仗啊。他一直都在维持有战争的状态，所以美军的很多武器都有实战经验，但中共解放军的很多武器好像都没有实战经验。就这一点来，你帮我们比较一下好吗？就因为一般人通常在评估一个武器装备，最终就是因为偷懒嘛，所以我们最终省掉中间的讨论，我们最终通常都会用他这个武器有没有打过仗，那打过仗的结果是，然后来作为最后的定论。但是其实每一个战场的情况都不一样，每一场战争的情况也不一样。你在 A 这场战争里面的表现很好，不代表你在 B 这场战争里面表现的也很好，因为战场环境不一样。比如说，我们用一个最简单，大家应该可以直接想得到的例子，比如说亚塞拜然跟亚美尼亚的战争，那个时候察打一体无人机，土耳其的 TB2。大杀四方，但亚美尼亚的陆军原本是比亚塞拜然强大很多，但是在察打一体无人机的情况底下，这亚美尼亚陆军完全无招架之力，被打懵了，我记得，那造成了亚塞拜然在战局上面一面倒的优胜。好，那等到俄乌战争的时候，在亚美尼亚跟亚塞拜然战争里面大杀四方的 TB2 有没有能够继续延续在亚塞拜然跟亚美尼亚高加索战场上面的优势？没有了，因为战场形势改变了。当 TB2 遇到地面具备野战防空能力实力比较强大的国家， TB2 就是靶，而且是一个非常好打的靶，变成靶机了。对，因为对野战防空系统来说，像土耳其 TB2 这样子的察打一体，飞不高又飞得慢，然后本身你所携带的弹药的射程又短。那你就是一个很 easy 的靶机，那我们就可以看到，从开战之前，很多西方媒体一直宣传说，这样子察打一体的无人机可以碾压俄罗斯在前线的钢铁洪流，但到最后没过几个月以后，是乌克兰的国防部长出来说像类似 TB2 这样的无人机一点用处都没有，就是垃圾。那这也是实战的经验。可是如果我们都用实战经验去类推，你只能得到上一场实战经验的结果。但是下一场战争会是什么，你完全不知道。所以这是一个非常非常危险的陷阱，就是我们会用实战经验来推论某一项武器装备是不是有用。尤其现在这个所谓的实战战场哦，因为很多武器都无人化，都需要很多的 AI 晶片，需要收集很多大数据，一定要在那个实战战场那个情境之下所收集来的大数据才有用嘛。对，所以。很多人会用没有实战经验来批评中共解放军的武器系统，我觉得这非常非常的危险。就如果我们用刚刚的推论来推论，因为你有实战经验，你才能得出来这样的东西在这场战争里面的结果。但是到下一场战争，会不会完全没有实战经验的东西推翻了你前面我们大家所设想的结果？是有可能，但是是不是有实战经验，虽然它不见得在下一场战争仍然有效，但总比没有好吧？对，的确，因为我们有一个推论得到结论的过程，我们由推论得到结论的过程里面，我们当然会参考现在作战战场上面实战正在经历的一些考验，比如说 M1，大家过去觉得这几乎是在地表上最强大的战争，但是你到俄乌战场去，被小小的一台 FPV 追着到处跑，这就是一个影片我还真看过，对，我还真看过，对，这个就是一个。不同战场以及时代所带来的变化，而大家常常会讲说，那有实战经验 ，M1 非常有实战经验，他从沙漠风暴一路打到俄乌战争，是啊，大杀四方。可是，在俄乌战争的战场上面 ，M1 几乎完全无法应用，这就是一个很大的转变。那解决 M1，让 M1 在战场上面几乎无法完全发挥战力的这个小小的无人机，目前最主要的生产国家就是中国大陆。你这样讲让我想到，我想今天难得请到你，当然我们希望以后还能常常请到你啊。但是我有听到一个说法，就是你刚刚提到俄乌战场的这个战场环境里面，
大家都说中国的武器还没有被试验过，可是我听说在俄乌战场里面，中国至少大疆的，虽然它本来设计是商用的无人机，但是在俄乌战场上，中国的至少大疆商用无人机已经被测试了，甚至于好像还不只是好像两边都用了。其实，在战场上面的以无人机这一块来说，其实双方都没办法少得了中国大陆。你说双方俄乌都用中国大陆乌克兰，而且也不仅仅只是无人机，包含反无人机系统很多重要的元件组件也都必须要跟中国大陆采购。你是说俄罗斯跟乌克兰都跟中国大陆采购，不见得是整架系统、整架无人机、零组件买零组件，对，几乎都要，因为现在全世界最完整的无人机以及反无人机的相关电子元器件的产地就。只有中国大陆能够提供这么大的量了，包括固定翼跟旋翼机吗？几乎都一样。我们最简单的一个例子就是，比如说反无人机，是你要侦测，你要如何反无人机？你必须要侦测空中有无人机嘛。那空中无人机在飞行的时候，它是必须要向外传递无线电讯号，是。而那个可以快速扫描无人机在空中无线电讯号的那个组件，目前最大的供应商就在中国大陆。是，所以你无论你想要用各种方式去反无人机，你第一个你一定要先侦测到空中有无人机，那个侦测的元件最大的生产的地方，晶片可能是台湾，或者是其他国家生产，那你生产晶片没用，你必须要把这个晶片封装，然后再加上电路板，把它制造成一个模组化的产品，而这个模组化产品，全世界最大的产地都在中国大陆。双方都要用到。那从这个角度来讲，能不能说中国大陆所生产的武器在俄乌战场已经被实验过了，算是有实战经验了呢？我们其实不能这么快的推导到这个，就武器等级就完整品是没有的，因为中国大陆不是整个系统，只是Module。对，因为中国大陆外交部一向的态度就是中国大陆不像交战双方。就是提供资源销售或提供各种武器，是对，但是因为民用设备，其实你呢，就是军民可以两用的设备，其实你很难禁止，因为它就是一个正常贸易行为。是我甚至在最近研究这个台湾不是也要讲究这个发展军事工业吗？我也看到一个 term， 我当时觉得非常好奇啊，叫做民用军规，对，军规民用。我就觉得很好笑。后来我才了解，其实就表示民间的规格，其实军方也可以使用。对，这个军民军民两用，倒不是军民融合。对，所以从这个角度来讲，就是不能说整机，但零组件的这个层次，中国大陆很多的设备已经在俄乌战场上被测试了。而且，比如说像民用的一些设备，比如我们可以知道，中国大陆的全地形车的制造，品质非常好。而且性能也很好，价格也便宜。是。那中国大陆制造的全地形车，目前在俄乌战场上面是俄罗斯在使用嘛？给俄罗斯带来了非常多的战术上面的优势。这是一种完全军事上使用车。它是军事上使用的民规车辆。就是我刚刚讲的嘛，对不对？所以你不能民规军用。但是因为你卖到俄罗斯去，他可以拿这个东西去田里面种田，他也可以到河边去捕鱼，但是他也可以把它用到战场上面。你卖家你是没办法单方面片面的去限制这样子的用途。是，但是中国大陆目前还是世界上这类的产品生产最大的基地。所以这就让我想到，我们今天中国大陆这个研发、生产、后勤在军用品上面来讲，几乎是全球第一，可以这样讲吗？我们从这次珠海航展里面，我只能从我的经验跟大家分享啊。是，就其实在这次珠海航展呢，大家都关注主要的点就是那些武器或者是装备品项，就是它单独可以展示的，或者是它已经是一个完成的成品。那比较少去关注这些珠海航空展里面真正最大量或最大批其展售的，其实是整个军工产业链的。所有的整合的上下游，比如说我一个无人机，那无人机它会有很多不同的零部件，而这些零部件的很多厂家这次是有参展的哦。所以换句话说，如果你是一个只想买零部件的厂商，在现场也可以得到很多的。这就是为什么绍伊股带了这么多的人，因为我不一定要买成品，因为我可能我自己国家本身已经具备80%，但是我关键的这些零组件。我找不到供应的地方，但你这次可以在珠海航展里面，
one stop shopping。可是要能够买零组件，自己要有相当的本领，要能够把它组装成系统，这里面软体的能力也很重要啊。对，那通常这个是只能说是你具备一定的门槛的国家啦。那你如果不具备一定的能力的国家，你是没办法做这样子的，就单独去采购一些模组回来自己去产生，因为产生成最后的成品，因为光是中间软体整合的部分，你就会。你基本上就跨不过那个门槛，你会组装出来外形一模一样，但飞起来完全不是那个样子的无人机，只有骨架没有灵魂。对，那真正你那个灵魂，而那个灵魂是很难买到，你必须要本身具备这样的灵魂。这让我想到，台湾如果想要发展自己的军工产业，其实现在赖清德总统一直在强调这一点嘛，恐怕我们也很欠缺这个软体的部分呢。就是一般如果不熟悉这个领域里面的人，我们通常就会觉得，我们外形做得很像，我们也可以到处去买这些零组件啊。但是你最后你都会得到一个，就是它飞起来就是形象而神不像，那就不实用啊。对，不实用，就是你那个投资是没有用，因为它没办法用在战场上。好，我们刚刚谈到了无人机啊，这其实是非常符合我们现在军武啊，一个很重要的趋势就是无人化。是，等一下我们下一节最后一节我们就来谈这个无人化，因为这跟未来战争是非常息息相关的。我们稍后再回到节目现场。欢迎回到《论证天下之斗而不破》节目现场，我们继续请教邱日勤老师啊。那我们第4节只剩非常有限的时间，我们刚刚延续前面的话题，谈到无人机，我们就谈到这个未来的战争很可能会希望越来越无人化，所有的军武装备都变成无人载具啊，无人化，这样减少伤亡非常合理。那你这次在珠海航空展看到了这个中国有一架叫9天无人机。那这个跟蜂群战术很有关，那我们也准备这个图表，那你是不是先来谈一下这个部分呢？在谈珠海航展，我们看到这么多无人机，这大概是全世界以世界尺度来说，第一次有这么完整的关于无人作战体系在战场上面可以提供现成商品或产品的一个展会。陆海空都有，对，陆海空都有，就全品项几乎都有。是，但是我们在带领各位观众进到这个珠海航展之前，我们先让大家有一个概念，是先确立一个概念，就是现在正在进行的这场俄乌战争，确立了一个新的战争准则，就是未来在战场上面哪一方拥有无人载具或无人战斗机器的优势，哪一方就可以主导作战的节奏。是，这个大概已经是验证过的。那也就是说，事实上。我们还没办法评估地面双方部队实际战斗能力之前，我们必须要先完成双方无人部队的战斗能力。是我们先确立这个概念。对，我们第一个让我们先确立这个概念。接下来我们在介绍珠海航展的时候，大家就可以知道为什么这次珠海航展所建立的所展示的这一套完整陆海空体系无人载具的这个现代战争体系有多么重要。是，看起来俄乌战争对于遭受战火的老百姓来讲，真是非常的让我们同情啊。但是对于那些军火商来讲，有这样这个实验他们的武器，创造新的这个战略概念、战术概念的机会也是很难得的。就我们所有的新的战术或战斗理论，都必须要经过实际战场的实战淘洗之后，才能够确定下来。那我们目前俄乌战争整个打到现在，我们最肯定而且可以直接确定的就是无人载具正在改变这个战争，包含乌克兰在黑海的方向利用无人艇，就北约提供技术的无人艇压制了黑海舰队。这传统俄罗斯非常大的舰队被无人艇给压制到，小的无人艇，对，被在黑海上面被压制到，黑海舰队舰艇不能出海，只能靠黑海舰队空中力量来维持黑海上面的航运的掌握。这个是我们以前想象不到，这么大的舰队，这么多的大型的军舰，那竟然被小小的无人艇逼到，必须要把大型的军舰都撤离或退回港口。那同样在地面上，俄罗斯的长程
无人机给乌克兰的空防力量造成这么巨大的压力，甚至把乌克兰原本就不多的防空火力全部都压制到只能守几个大的城市跟重要的节点，而其他在野外的防空据点几乎没有办法承受这么多无人机的攻击。是地面作战更明显，就现在在前线推进的以营级为单位，如果没有无人机辅助，你那个营根本不要想要进行对，根本不要想要进行一场有任何实质意义的军事行动。那这个是非常大的军事的变革。这些军事变革的核心本质其实是哪些国家具有一流的无人机的制造生产能力。好，那你帮我们建立这两个概念，对于我们专业的军迷，可能有些人已经知道，对于我们一般观众来讲实在太重要了。当然，这也是从俄乌战场上血泪教训换来的哦。那我们刚问的问题你还没回答我啊，就未来战争的样貌，我们建议你从9天无人机跟蜂群。这个战术来谈一下，我们有准备这张图表吗？对，因为我们先建立了先建立刚刚的概念以后，你接下来你回过头来看9天无人机，是9天无人机，它其实它是一个比较大型的，而且是长程的无人机，而且它弹性跟模组化的载荷，可以允许它可变的去执行很多不同的任务，而这个任务里面可能包含了蜂群，也可能包含了大规模的巡飞弹对某一作战空域的大规模压制，这就是9天无人机的作用。所以它这么大一架固定翼的战机啊，它的这个它本身是不接近作战地域，它是在作战进入交战地域之前，你把它想象成无人机的航空母舰。它的舱体里面可以装载很多别的小型的无人机或者是飞弹。对，然后当它的目的就是把这些体系化的无人作战载具运输到尽可能接近作战的地域，然后把它释放出来，它就回来了。就好像在海上来讲，就航空母舰，对，把这个很多的舰载机送到一定的位置，然后就开始放舰载机。然后，其实真正让我们在这次航展里面看到，其实比较震撼的是机器狼。机器狼，对，因为我自己本人写过一篇论文哦，论文里面有讨论到人在未来战争里面，你如何跟具备人工智慧的杀手或者是军事用途的机器载具作战。那这里面其实有一个非常大的问题，就是人会累，机器不会累；是人会害怕，机器不会害怕。那只要随着时间不断的推进，那也许一开始人会，大家可能会觉得机器狼那个行动这么笨拙，我打2枪，机器狼就报废。没有错，你可以打1只，你可以打2只，你能不能打200只、2000只？哇，这也是一种地面的蜂群战术一样的概念嘛？对，这个会对前线的士兵跟前线的部队造成非常大的压力。就你会随着你的时间，这些士兵会产生一种你永远无法战胜机器的这个想法，因为你的体力、你的弹药、你的补给、你看着周遭的据点一个一个被机器突破，这个时候你唯一能够剩下来的想法就是逃。你就让我想到那个以前那个经典的电影《Terminator》，对，这个魔鬼终结者啊，类似像这样子，碰到这么多机器来跟你进攻，太可怕了。因为人性就是这样子。对，而且机器也不会有慈悲，对不对？人可能还在一刹那之间犹豫，机器不会啊。这就是我们现在面临到一个现代战场很重大转折的地方，就是当我们在面对这种机器人或机器狗或机器载具对你的进行战术进攻的时候，我们现在没有任何一套新的接战准则来教导或来训练我们的士兵应该如何进行防御，应该如何进行攻击。如果我们还是按照我们目前的这种战术准则，还想要城镇战，想要依托某些掩护，但是在比如说我们以看到机器狼这种分工跟快速机动的能力，其实城镇战是没有意义的。你讲的城镇战，这个对我们来讲更能心头一揪啊，因为看起来美国有一部分，也许是共和党，也许是偏极右派的人，希望台湾能够要成为乌克兰。第二个乌克兰的战场能够拖累这个中国的发展嘛？那对于台湾这种地形来讲，城镇战可能就是一种，他们觉得有这样子的机会，甚至还希望台湾的什么公庙要储存弹药啊，每一个男性都要发一支这个步枪啊，然后来跟中共解放军登陆以后来进行所谓的城镇战。那你的意思就是说，如果有这种机器狗出现、机器狼出现的话，城镇战在台湾可能就没有办法
开战，或者说我们就不能用这个城市的游击战来拖累解放军，是这个意思吗？对，其实我们这次看到珠海航展里面，解放军对机器狼群的使用，狼群，对，它是一群，它是狼群的使用。那我们大概就可以认为，未来城镇战大概没什么可以打的。哦，所以如果解放军的登陆艇到了台湾的滩头，假定它能够登陆的话，这样一打开之后，里面跑出来不是解放军的人，跑出来都是解放军的机器狼。对，因为我们必须要用体系的观念去看机器狼可能采用的战术。它机器狼在地面运动，它不同的机器狼它会负担不同的责任。那可能第一支去探路，是那探路的可能会跟空中的无人机。他们彼此之间会交换，是。那真正拥有火力的机器人在后面待命。当侦查到某一个屋子有我们的可能负责城镇战的，或者热心的民众想要打城镇战，但是被侦测出来以后，接下来就是拥有火力、具备发射重火力能力的机器人前进。所以有的负担侦测的任务，有的负担真正攻击的任务，那甚至也可能负担诱饵的任务啊，出来引诱敌人暴露啊。它就吸引你的火力，那你只要开枪了，你就被标定。那最后，就当我们在看到机器狼群的这个，其实我们对未来城镇战的战术很悲观。好，最后我们还剩下大概2分钟的时间了。是在我们录制节目时有一则比较新的讯息进来，就是这个拜登的总统啊，在他任期结束之前呢，竟然允许乌克兰用美国所提供的长程武器，可以打击，过去是不准哦，现在可以打击到俄罗斯境内的这个战略目标。那这个就等于是延伸了乌克兰的打击的战略纵深。你对于这个现象你有什么看法？我简单的把目前看到的这些情况，简单做一个总结。第一个就是，拜登允许乌克兰使用美制武器去打击俄罗斯纵深。那其实现在乌克兰每天都在打击俄罗斯纵深，有没有美国武器其实并没有影响，是吗？对，这是第一个。第二个，它唯一的问题只是出现在俄罗斯的心里面。会对美国多这个疙瘩，而多这个疙瘩，他现在没办法直接对美国出手，他在战场上面他会加大对乌克兰攻击的力量。也就是你使用这个打击纵深的，你第一个没办法达到你战略上的目标，但战术上面可能会因为这个承受非常大的损失。那当然也有人讲，我们问解答就是，这说不定是给即将上任的川普下绊子啊，让川普面临一个烫手山芋。然后等到他接手的时候，跟俄罗斯的谈判就变得更困难。完全同意，也就是我们现在比较担心，其实担心拜登在谨慎的这些任期里面，他会把之前没有就是泽连斯基要求但美国没有同意的承诺，在最后谨慎的时间之内，通通全部 pass。那这个会在美国自己国家内政未来新旧政府交接的过程里面，自己给自己制造非常大的麻烦，而不是帮俄罗斯制造麻烦。所以对乌克兰来讲，不见得是一个好消息。是，好，泽连斯基可能要非常非常的小心。好，我们非常感谢今天请到军事专家邱新老师来到我们节目现场，希望以后常常来。当然不是每次要看完珠海航展什么航展才来上节目啊，因为我发现你的头脑里面有很多重要的军事的讯息，而且你刚帮我们建立重要的概念。这个我想对于我们的观众朋友们想要了解大国竞争、军事上的层面的竞争或者战略上的竞争都有非常多的注意。好，感谢邱老师，谢谢大家。好，也感谢我们观众朋友们的收看，我们这个论证天下之斗而不破，下星期同一时间再会，谢谢。好。